志浩，你没事吧？喂，你有没有磕到头啊？刚才我……对不起，小金鱼。对不起。太夸张了吧！1杯酒就喝醉了，这简直是不劳而获呀！醉酒了毫无防备，我刚刚碰他，他也没有拒绝。那么现在是不是可以大大方方的摸他了？为什么都要离开我？妈妈也是，爸爸也是，皮皮的旅程是我妈妈的作品。我的妈妈是位童话作家，小时候我总喜欢坐在妈妈身边，听她给我读童话。那个时候的我最幸福。就在我8岁那年，父母突然离婚，妈妈也离开了这个家，把我留给了爸爸抚养。我每天都在等着妈妈回来，想让她给我念童话书。你知道你妈妈为什么不回来吗？因为你太懒太脏了。像你这样脏兮兮的孩子，谁愿意待在你身边啊？你看你妈不要你了吧？从那时候起，我每天都要洗很多次手。我想，如果自己足够干净的话，或许妈妈就会回来。所以每次继母那么说我就会一次比一次更努力地清洗自己，打扫房间。我怕自己会染上细菌，所以从来不和同学们接触。就这样，我没有朋友。在我小学毕业那年，我爸爸因病去世了。爸爸的手是最后给我温暖的，可我还是控制不住的要洗干净。我憎恨我这样的人，我不想要这样的生活。无法拥抱的恋人啊。到家了。我到家了。终于知道他的秘密，心里竟然有些难过。不行，再怎么饿也不能乘人之危啊。可是如果错过了这次机会，下次可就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。所以就冒5秒，不，10秒吧。志豪，对不起了。不要离开我。清然啊，你这是第一次做心理咨询吗？没关系的，很多人都像你一样，第一次来都有所顾虑。但是我们的工作就是为你解决问题，并且保守秘密。我最近睡眠不太好，又开始做同一个梦。之前也出现过这种情况吗？我高中的时候暗恋一个学长，
我特别喜欢他。然后突然有一天他退学走了，我就鼓起勇气问他为什么。那他怎么回答你的呢？他就过来对我笑了笑，然后说了一句再见，从此就消失在我的生活里了。从那以后，我经常梦到他说的那句再见。慢慢的，我不再做那个梦了，也走出了他对我的打击。那又是什么原因触发了你再次做这个梦的契机呢？因为我又见到他了。我知道这很神奇，但是看着他活生生的站在我面前，我觉得那10年的痛苦和疑问好像都不算什么了。我觉得可能是过去有些事情在你心中留下的遗憾所带来的应激反应。当你再次见到他的时候，也会再次被带入你心目中的那个场景。其实想要解决这个问题非常简单，等这个遗憾被你释怀的时候，自然也就不会去想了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是短期内治疗失眠的药，没有什么太大依赖性，但是一天只能吃1颗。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打给我。谢谢兰溪姐。客气。昨晚很尽兴。昨天怎么给我发了2个章节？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呀？我终于听到原因了，原来他的洁癖症源于家庭。你还没有放弃啊？我胜利在望了，放弃干什么？想胜利，你趁他喝醉的时候直接扑上去就好了。我像那种乘人之危的禽兽，像吗？我承认，我确实碰了他，但是我实在忍不住了嘛。而且，我只碰了他这么一点点，我内心已经很惭愧了。就这么一点点，说到底你还是摸了他呀？那是因为他说的实在难过，我不忍心嘛。而且，通过昨天的谈话，我已经确定他确实要改变自己了。所以，只要我帮助他克服小时候的心理创伤，那么你打算怎么办啊？说起来有些多管闲事，但是我觉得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让他和他妈妈见上一面。只要他和他妈妈见上一面，那么一切就都有可能改变。喂，我不是在问你打算怎么治疗他，我是在问你啊，打算怎么办李诗雅？对啊，边吃边恋爱吗？恋爱。看来我还真的没有想过，治好他的洁癖症之后应该怎么做。迄今为止，一直都是别人先走近我竟然还不着边际地想着，只要治好他的病，便可以触摸他。虽然恋爱当然是自然而然的会有身体接触，可是恋爱也得是需要彼此喜欢对方吧。志浩，感觉怎么样？舒服点了吗？这是怎么了吗？
这怎么办呢？太尴尬了。喂，呀，怎么办？我怎么才能不碰到他？我真的要疯了！已经第3天了，没理由啊！不可能一下子给我发这么多章节啊！肯定有什么特别的事情。可是，我也不能去问他吧？谁啊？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李诗雅小姐，这是送给你的礼物。你真的拿到这个奖了？本来我还替你担心呢，竞争这么激烈，怕你得不到，到我们家一哭不起。我什么时候在你面前哭过啊？说。哎，石焕呢？怎么没来？连体婴终于分开了。石焕还没起飞呢，我是提前结束那边活动回来的，因为想见你啊。怎么就是没有邮件呢？看什么呢？没什么。李诗雅，嗯，你最近很奇怪哦，啊，突然变得神神秘秘的。说，是不是跟我之间有秘密了？有秘密不是正常吗？我们又不是小孩子了，人长大了都会多多少少有自己的生活啦。道理我明白，但是我不喜欢。不好，我得先走了，不然记者该上班了。走了，拜拜。喂，您好。哦，您是要那个皮波的旅程作者的号码是吧？哦，电话号码的话属于个人隐私，是我们无可奉告了。如果您非要一个联系方式的话，我们可以把他的邮箱告诉您。啊，好的好的，我记下邮箱了，谢谢，麻烦你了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联系方式了。妈妈，这怎么办？哎呀，宝贝，你怎么那么……炸鸡小时候和妈妈在一起，说了，冰淇淋肯定也是像她这样幸福快乐吧？知道。好像认识了这么久，还没见过她笑。其实想一想，我的生活从来都是热闹的，从来没有经历过她那种孤独。因为我们是外貌优于人类的吸血鬼，所以从小到大，身边围满了喜欢我的人。在家里，我们姐弟3人也总能把生活搞得鸡犬不宁。还有一直陪在我身边的朋友们，干杯！喝。真的无法想象被亲人抛弃的那种绝望和无助，无依无靠，只能封闭自己，才能避免外界的伤害。这样长大的他，我如何能够了解？难道炸鸡不去找他妈妈，是因为害怕？害怕被拒绝？你想什么呢？你怎么可能对猎物有同情呢？知道的越多，越是下不了手，我图什么呀？越想越饿。
果然还是不行。莱文他那天晚上喝醉酒后到底发生了什么，还是太奇怪了。打电话吧，或者发信息。志浩，啊！你找我啊？在我家门口，应该就是找我有事吧？是，不是？我是说那天。那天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就是你只喝了2杯就人事不省，还是我把你背回来的那天吧？你非要说出来吗？你不用表达歉意的，谁喝多酒都会比较弱智，我喝多酒比你严重多了，没关系。不是，我不是来道歉的。啊？谢谢你，我是来说谢谢的。谢我什么呀？童话说，你多发给我了。因为我正好要看嘛，然后你就发给我了，然后把书给我吧，别再没其他事了。哎，志浩啊，你不用谢我，因为我也从你那里得到了珍贵之物，得到酬劳是应该的，不用放在心上。拜拜。贵重之物？什么贵重之物？这样开玩笑会不会太过分了？不过我说的也没错啊，我的确是从他身上收到了贵重之物。要是他下次还喝酒，该多好呀！没回邮件，已读回执我明明已经收到了，他怎么还是不回信息啊？不回你消息不是很简单吗？这很明显不想见面。怎么可能？那是他的小孩，他怎么可能不想见？大人也有他们自己的理由啊。一旦决定离婚呢，就证明他们夫妻之间是有问题的。之后抛弃自己的孩子不出现不联络，这其中肯定是有隐情的。可是无论如何，孩子都是无辜的，就这样被妈妈抛弃的话，我还是想让他们母子见上一面。你不要干涉太多，反正是别人的事。哎呀，你不要太无情好不好？你知不知道我走到这一步有多不容易啊？可是原本你不就是把他当作猎物来接近的吗？你何必要这么执着？想要改变一个人的人生，绝非简单之事，是要付出很大的努力和代价的。我不是小孩子了，我不会放弃的，等我证明给你看。那我先走了。以前的我好像从没有对某件事情有过如此渴望的程度，也从没有努力过，即使仅仅是触摸，也能感觉到一种温暖干净的能量。所以我不会放弃，我一定会得到炸鸡，不择手段。好，各位辛苦了，辛苦。辛苦了，你管了。辛苦啦。来，东西搬到这边。来，好的，好的。搭把手，没事吧？感觉踉踉跄跄的。我再联系一下。不知道为什么打不起精神。收拾东西吧。把光咱们到这边休息一下吧。把那边拿。我觉得这个放在这里。回复我了。晚上好，怎么还没睡啊？你怎么不联系一下就？周日我带你去个地方，下午3点。周日？童话书不是还有一点没发完吗？我到时候带你去个地方，给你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反正我又不会吃了你，到时候见，拜拜，到时候见。到底要去什么地方啊？我既然已经跟你出来了，我至少有权利知道。
哎呀，你就跟着我走吧，别担心了。我带你去个好地方。哎，好地方！我跟你说，我对你绝对没有那种想法。而且那天晚上，我真的不知道我对你做了些什么。可是，到了，就是那儿。家门口不是有咖啡厅吗？为什么要来这里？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见陌生人。在那儿。志浩，志浩，志浩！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我没提前跟你说，对不起。上次你告诉我，那本书的作者就是你妈妈，还有你童年的那些事。你说那本书对别人不重要，但是对你却是最珍贵的。其实，你是在想念你妈妈。人生最幸福的时刻，只有小时候妈妈温柔的声音，还有暖暖的手。我每一天都在想你。你不是一直在等这一天的到来吗？你到底在怕什么？是啊，小姐。是。我想单独跟志浩说两句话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以。那二位先聊，我就出去了。我先走了。他的表情看起来不太好，会不会应付不来啊？难道是我瞎操心吗？难道炸鸡只是想看他妈妈写的书，仅此而已，根本没想见面？时间过得真快，转眼间，我的小志浩长大了。看起来，志浩过得还不错。您觉得我过得不错？在您的眼里，我真的过得不错吗？我有多痛苦，您知道吗？为什么当时悄无声息的就离开我？我不是想抛弃你，志浩。妈妈那时候离开，真的是种解脱。你知道，你爸爸总是在忙工作。虽然我努力试着理解他，配合他，可是和他在一起，我觉得越来越孤独、寂寞、无助。不知从何时开始，就连看到你都痛苦不堪。我害怕自己忍不住会把这种怨转移到你身上。那种痛苦让我不得不选择离开。从那之后，我就一直活在内疚里，想起来总是很后悔。但是我也知道，已经没办法挽回。
那你当年为什么没来找我？我不能去找你。为什么？我想了很多，我既然已经放了手，我有什么资格做你的母亲？今天我来的时候，还在想该不该来。后来我想到了他的话，这才鼓起勇气过来的。他难道是诗雅？几天前他跟我单独见过面。我今天来呢，是来拒绝你的请求的。我已经深深伤害了他。我来拜托您，不是为了让您对志浩以后的生活负责。您是他的家人，您能给予的是帮助，不是痛苦。他的话深深打动了我这才下定决心来见你。志浩，妈妈知道，现在说这些话都太晚了，但是妈妈真的想告诉你，妈妈每分每秒都爱着你。我总认为自己不讨人喜欢，就连身边的人也许都会离我而去，他们绝不会喜欢我这种人。即使听到表白，我也无任何感觉，只因不讨人喜欢，所以也不知道该如何去爱，渐渐孤独一人。可是现在缺乏的那部分，好像慢慢的被填补了起来。志浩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这么爱多管闲事啊？对不起，是我太自作主张了。我以为你见到你妈妈就能治好你的病。她说了什么伤害你的话吗？没有，就是说了一些让我觉得很惊讶的话。对了，你和诗雅是什么关系啊？只是邻居。诗雅是个好孩子，我问她你们关系的时候，她犹犹豫豫的说什么喜欢你。遇到愿意真心对你的人，要懂得珍惜。到底是什么让你惊讶的话呀？认识你这么久，第一次看到你笑。对了，谢谢你。啊？其实我一直都知道妈妈住在什么地方，想找她的话随时都可以，只是我没有勇气。我怕她说不要我，我害怕自己什么都不是，我更害怕被抛弃的感觉。所以直到今天，我才发现，我想念的不仅是母亲，而是被爱的感觉。所以，谢谢你。为什么心里这么难过？等等，现在不是说这个事情的时候。既然见到他妈妈儿消除了误会，那么现在，志浩，那就说明你已经痊愈了，对不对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细绝，
吧？你不是都已经见到你妈妈了，这不应该治好了呀？这么多年养成的习惯，怎么可能那么轻易就改了？我在干什么呀？费了这么大力气，结果完全没有起色。童话书也只剩2张了，我到底在干什么呀？今天真的很感谢你，一直以来我都太安于现状了，多亏了你，所以我也想做一些改变。那个童话书我不会还给你的。什么？我说童话书我不会还给你的，绝对不会。不是，你为什么突然说这个？为什么这样说我也不知道，总之我不会还给你的，以后再说吧。要是现在把书还给他，就真的没有见面的借口了，一切就结束了。发了信息也不回，至少给我个准信儿嘛。他不会拿着我的书逃跑了吧？嘿嘿，想要你的书吗？偏不给。算了，不想了，还是好好工作吧。是呀，不会真的出什么事了吧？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，请您稍后再拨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ed off. Please dial again later. 哎，你是找住在302的女孩吧？对，我找她有重要的事情。前2天我看见她拿着行李出门了，估计是搬家了。真的好看，景色真不错。这是哪儿啊？这儿环境还不错啊。谁让你上来就睡觉的？总监刚刚说的话你也没有听到吧？他说什么了？这个岛是无人岛，我们要在这里进行封闭式训练，大家都很激动，你怎么睡得着啊？这个对讲机拿着，岛上没信号，要靠这个呀保持联系。睡得太死了，没信号可怎么跟炸鸡联系啊？他们里面没一个好吃的，可怎么办呀？
首先要恭喜你们从全国艺人当中脱颖而出。接下来的半个月是我们的魔鬼式训练，我们会不停地淘汰人，最后留下来的就是我们 NAO 的年度代言人。接下来我们要拍双人照，你们要利用岛上的风景，自己找到自己的搭档。接下来去准备吧。真没想到，这样的人也能入围。就是，那种啊，就是人前装小白兔，人后呢又卖弄风骚。要是 NL 真选了这种人做代言，岂不是笑死人啊？还是不要说了，他在那儿呢。有什么不敢说的？我可不像有些人做了事支支吾吾的不敢承认。NL 选了我们和他们一起竞争，真是我们的不幸。你们两个说够了没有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人家凭本事进来的，你就算再不喜欢他，对竞争对手最起码的尊重也是尊重你自己。他之前做过什么事情，我不知道，但你们现在做的，真不是什么好事情。李诗雅，你觉得自己可厉害了是吗？你这种蹭辛巴热度的方法也教教我们呀，我可想学了。你学不会。你知道吗？我明明拒绝了，还是有很多人想要约我，因为我比你漂亮。算了算了，你又不是不了解他，等拿到了 NL 的代言，就能一分高下了。走吧。如果能爬到那边最高的山上，这样会不会有信号？这里不会有的，这个岛很偏，信号哪里都覆盖不过来。哦，这样。李诗雅，你愿意和我一起拍照吗？啊？老师说要选一个搭档，我觉得就你最好。好啊，那我们也走吧。你怎么回来了？诗雅没事了，她去参加 NL 的封闭复试，保安级别比我都高，我也该归队了。你不会是因为 NL 总部离这儿比较近吧？别拆穿我行不行？我可是100%想参加咱们的最后一站巡演的。你这句话还是留给公司说吧。哼。来看这边，诗雅握着陈晴的手。不用吧，我觉得现在挺好的，很自然。你不要介意啊，诗雅。我们这次拍的可是《末路狂花》的主题，要享受生命的最后时光，当然要抓紧身边的人啊。我不喜欢和女艺人在一起拍照的原因是，女艺人因为长期的控制食量，体格和精神状态都不如男模特，被我触碰到，很容易晕倒。哎，陈晴。哎，对了，你听说了吗？今天陈晴拍照的时候晕倒了，是不是因为节食啊？不会吧？我之前一直听说她很刻苦，也很敬业的，这次是怎么了？因为李诗雅和她发生了争执，所以到现在还没起来呢。不会吧？李诗雅平时是不太礼貌，但也不会做这样的事吧？谁知道呢？摄影师都说了，最开始陈晴好好的，她低头调了一下相机，就晕倒了。
况且李诗雅看起来一点儿也不惊讶，也不慌张，就好像知道似的。毕竟他们俩是这一次最大可能性拿到代言的，真的是为了代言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没人跟你说过议论别人要看场合吗？做人要有底线。我不跟你争执，不反驳你，是因为我一直在想，不想跟你这种人计较。哼，也对，你未来的日子应该都会是这样吧，被嫉妒跟虚伪充斥着。我不会做你说的那些事情，所以就算我输了也没关系，因为我的人生至少光明，不会像你一样阴暗。兰溪姐，都查清楚了，这次吸血鬼失踪事件里，第一个失踪的是吸血鬼小灿，正是皇后区域管理吸血鬼户籍的办事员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陈晴，反正集合还要一会儿，我出去跑2圈，你帮我跟老师说一声啊。剩最后一天还这么拼啊？拿不到代言，脸往哪儿放啊？但是至少我努力过，不像有的人只会说风凉话，放到哪儿，还真不知道。哎，你知道吗？这次选拔，他们内定了李诗雅，所以说我们都不是你的对手，李诗雅才是。我觉得如果早就内定了的话，就不必这么大费周章的做训练了吧？你知道这次选拔给 NL 带来了多少热度吗？这次选拔它本来就是一个营销，它只会朝着广告商想要的趋势发展。所以说你要怎么赢它，自己想清楚吧。我想凭自己的本事赢。凭你的本事？你的后台恐怕没有这个本事让你赢吧。今天就要选出3强了，你自己好好想想吧，怎么才能把李诗雅比下去？谁呀？诗雅怎么还没回来？要错过最后的考核了。我去找她。去吧，看你们感情真好。哎，你怎么老是挑拨陈晴和李诗雅之间的关系啊？我们俩现在能拿到代言的机会有多大？10%不到吧。如果陈晴和李诗雅产生矛盾的话，他们2个人两败俱伤，我们的几率会不会大一点？诗雅，诗雅，诗雅，诗雅。诗雅，快醒醒！诗雅，李诗雅，李诗雅吗？听到请回答。这次选拔他们内定了李诗雅，所以说我们都不是你的对手，李诗雅才是。你只有把她赢了，这个代言就是你的了。李诗雅吗？听到请回。哎，这是去学校的方向吗？啊，是啊，之前走得太匆忙了，走了那么久，也没回去看看。我前2天还回去了呢，碰到了你的班主任，
他逢人就夸你，说你是他教过的最优秀的学生。这样的话，那我更得回去看看了。之前就觉得你很厉害，再遇到你之后，我觉得你变得更优秀了。老师知道了也会觉得很欣慰吧？有时候优秀是别人看见的，背后付出了什么，只有自己知道。所以你不要带着滤镜看我，我可能不是你想象中那么完美无缺的人。喂？不可能，诗雅怎么可能退赛呢？他不是这么不负责任的人，他一定是在岛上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你们现在立刻派人回去找他。怎么了？不好意思，学长，我们下次再散步吧。诗雅丢了，我得回去找她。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出去不安全。你去哪儿？我送你。喂，喂，喂，诗雅，是你吗？喂，你好，请问是李诗雅小姐的经纪人吗？你是？冒昧打扰您了，我是江志浩，我是找你们公司要的电话，因为李诗雅之前借了我2本书没有还我，我也联系不上她，不知道她是卷了我的书逃跑了还是怎么着，所以我想问一下你，她现在在什么地方？所以你打电话就是为了找她还书吗？是的。我现在也不知道诗雅在哪儿，她去岛上训练了，结果所有人都回来了，只有她没有回来。有没有人啊？喂，有人在吗？喂，回话呀！有人在吗？都这么晚了，要不等明天早上再找吧。明早，我都不敢想他一个人在孤岛上会发生什么事情。会不会冷？会不会饿？会不会有什么危险？好，我陪你去。不用了，明天还有通告，我一个人挨骂就行了。你不用陪着我挨骂。走吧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老板！老板！老板，你在里面吧？啊？石向岛您去吗？不去，太晚了。上午刚拉了一批小姑娘，吵得我现在耳朵都是麻的。是您拉他们回来的是吗？那您一定知道路，没错吧？晚上我不出海，黑灯瞎火的。虽然岛离得不远，但太累，不想去。请您一定要帮我，这个女孩对我来说实在太重要了，我一定要过去。钱是不够是吧？我刚买了一块表，这块表应该能卖不少钱，您看看。还是不够吗？我这张卡里有20万，我知道可能晚上过去会比较辛苦，您会比较累，但是您务必要送我过去，因为岛上有一个对我来说很重要的女孩，我必须要去找她。师傅，你对讲机落这儿了。这个是下午那帮小模特留下的，估计不要了，丢在船上。那这个我能拿走吗？你要就拿去吧，送给你了。
那边说了，要用最快的船也得明天早上。诗雅现在会不会很害怕？要不然先到车里睡会儿吧，明天还有很多事，还要打起精神找诗雅。诗雅现在一定害怕的睡不着觉。她一个人在孤岛上，她都不能睡觉，我有什么资格睡觉？喂喂喂！喂，你怎么走了？喂，我把卡都给你了，你怎么就这么回去了？那我怎么办呀？啊！喂！我回去睡觉了啊，明天来接你。不会吧？我为了这李诗雅，连命都搭上了。诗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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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到了吗？诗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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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诗雅，李诗雅，诗雅，诗雅，炸鸡，李诗雅，你听到了吗？正好是你吗？你现在在什么地方？我在西北方向，你沿着海岸线走就能找到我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还以为我要死了。志浩，志浩！李诗雅，为什么会喜欢这么多缺点，又不擅长谈恋爱的人？
因为你的身上有光。什么？那不是说对自己喜欢的人，你就会在人群中一眼就认出他来，因为他的身上有光芒，这光芒很耀眼，让我没有办法再转移视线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然后你现在身上就闪着光。我之前没有出过远门，看到的星星也是一小块，但是没有想到这个地方有这么多星星，而且还这么亮。没想到这个渔船还会来接我们，我还以为它就这么消失了呢。毕竟你给了他2张卡呢，为了找我倾家荡产了吗？那倒没有，我还是挺有钱的。我们预定的船怎么还不来啊？应该马上就到了吧？你可一夜没睡了，真的不困啊？不困。哎，这不是雅吗？是雅。辛巴，辛巴，你怎么？你凑过来干嘛？我又不想吃你。志浩，我还没给你介绍。算了，我对食物没兴趣。这是辛巴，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知道 Holiday 男团吧？现在最红的那个。不知道。你不看电视的吗？不看，我只看书。而且我觉得偶像和普通人好像也没什么区别。辛巴，你别不开心。他这样说可能是因为他的职业，他是个小说家，他……没关系，那个，我觉得他看上去应该也不像是爱看书的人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哎，你再说一遍，再说一遍。辛巴，辛巴，喂，别冲动，别冲动。哎，石焕，你怎么不拉他一把？不是，对不起，你知道我碰不了陌生人的。不过他的体质跟我蛮像的，都是那种爱晕的体质。我先走了，中午还有演出，晚上在家等我。我有重要的事情要找你。你可别溜了啊！溜了我就把你家地址告诉你爸。是呀，我怎么睡着了？你为什么没有叫我？你哭得太久了，应该是体力透支，太疲惫，睡着了。我得去找诗雅。已经找到了。真的吗？这种事我当然不会骗你了。诗雅也是 NL 药妆的代言竞选人，我是不会马虎的。这次把她丢在岛上不负责任的团队，我会严肃处理的。吓死我了，真是虚惊一场。你和李诗雅关系很好吗？我们大学的时候就认识了，她入行这么久，一直是我在做她的经纪人，既是好闺蜜，又是工作上的伙伴，关系当然好了。先把早饭吃了吧。哦，楼上有没有拆封的女士护肤套装，你可以上去洗一下。你说这话倒是轻车熟路的。这话我是第一次说。家里有这些东西，是因为公司的产品我都会收藏在家里。17岁，我从家里搬出来，就住在这儿了。到今天，你是第一个在这里过夜的人。我不喜欢别人闯入我的私人领地。对不起啊，破坏了你的习惯。你不用道歉，你又不是别人，
你留在这里，我很开心。情况怎么样？李诗雅还好吗？还好。让李诗雅拿这个代言。可是她晕倒了，没有参加训练营的最后一场选拔，算是自动退赛了。这是我的公司，代言人谁来当我说了算。现在我说的是，让李诗雅来当。